桃园机场这边，现在是晚上的11点多，人超多。那我们这一次是要去吉隆坡跟兰卡威，因为昨天洋流台风的关系，所以我们的班机就直接被 delay 了整整1天。好险航空公司愿意帮我们改机票，我们的行程就是多延后1天，但是还是可以顺利进行。提醒大家，如果你的班机很不幸的被延误的话，资料、登机证什么的全部都要留好，还是可以去申请不便险的理赔。假设你是透过第三方网站购票的话，不要灰心，你就去联系你的航空公司，看他愿不愿意帮你改票。因为我们这次就是第2段在兰卡威的，在 Trip.com 上面买票。那刚刚亚航有帮我们申请改票成功，因为我们一开始是联系 Trip.com， 他是不愿意让我们改票的，所以试试看不同的管道，都还是有机会。然后饭店的话，建议大家可以直接写 email， 然后附上你的班机延误证明给饭店。有些饭店他也是会愿意帮你延后住宿。那我们等一下要准备登机了。好的，这边就是我们在兰卡威的第1站，然后它是一间餐厅。主要就是有卖早午餐，然后跟一些主食类，像意大利面啊、汉堡等等的。但是我不会念它的店名，所以我等一下就把店名打在下面。你会念吗？我只 smiling 什么东西的，好随便，店名有点长。那反正呢，就是在网络上找到这间就是评价蛮高的一间餐厅，所以我们就来吃。然后等一下吃完之后，就先去饭店 check in。那等一下餐点上来的时候，再跟大家分享一下，看好不好吃。我们的餐点来了，然后我的是烟熏鲑鱼，我发现它的很丰盛，里面有炒蛋，然后吐司，还有一块薯饼。Nina 点的是酪梨，然后下面是吐司，上面是一颗太阳蛋，但是你的没有肉哦。好，那你等一下可以吃我的鲑鱼。我现在吃吃看它的炒蛋，这样一盘好像是30块马来西亚定金，大概200多块台币。好吃，好吃。薯饼，薯饼超好吃的，它的吐司很好吃哎，真的，所以这个不一样，不一样。而且它吐司吃起来比较蓬松，很像那种手工吐司。它上面的酱，它有涂一层不知道什么酱，蛮好吃的。我觉得整体都很好吃。大家如果就是在机场附近的话，可以先过来吃这一间，然后再去其他的景点。这间很赞。好，我们现在到我们今天要入住的饭店了。然后这间饭店叫做福罗交怡成功度假村，这名字超难记。然后我们住的是雨林区的小木屋。我们要到我们房间要先搭接驳车才能到，因为这个园区度假村实在太大了。那我们现在等接驳车来接我们。Yo creo que te escamochas. ¿Dónde? Aquí. Es aquí. Ay, qué bonito. 好，现在来跟大家开箱我们的饭店。那一进门呢，右手边的话就是浴室，那它浴室是干湿分离的，蛮不错的。然后房间整体的话，就是蛮宽敞明亮。然后他们很贴心，在床上用树叶摆了一个 welcome， 很可爱，然后还折了一只小天鹅。那饭店的话，房间本身有一个小露台，
有听到虫鸣鸟叫吗？非常的舒服，就是住在雨林里面，但是要小心，就是可能会有猴子，所以进出的话门窗都要关好。然后这边的话，一个晚上大概是6000多块，我们当时比较早订，所以价格比较划算一点。然后它离天空缆车那边非常的近，走路大概10分钟，而且饭店也有接驳车可以直接到那边，就觉得还蛮方便的。然后这间饭店就推荐给大家，如果你也是来兰卡威度假的话，它有很多不同的房型，然后大家就可以选自己喜欢的来住。我现在在我们的房间外面，那我们房间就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小木屋，然后它看过去就很像是在深山里面的一间房子。那我们现在等接驳车来载我们去大厅，然后我们就要去空中缆车了。Ya, kalau dia nak lari ronta-ronta, lima macam ni. Ni depan mana? Ya. Terus ya. Edit. Ya. 这边吗？长姐。我们现在在的这个地方叫东方村，然后我们等一下要去买搭缆车的票，然后刚去抱了一下浣熊，超可爱，一次是3块马来西亚令吉，大概是3721，20块台币左右，很可爱，但是浣熊很重。然后我们现在先来去买票。缆车那边下雨，所以没有办法上去天空之桥，我们就直接过来巨鹰广场给你们看一下，超大的，它在离我很远哦，然后这么大一个，等下绕到正面去看。明天早上就是等天气好，天空之桥有开放的时候，我们再一起上去，因为天空之桥跟缆车都是要收费的。巨鹰广场这边呢，就是很大一个空地来拍老鹰的，然后拍完老鹰就没有东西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咖啡厅。我们现在在一间非常可爱的咖啡厅，然后它的名字就叫做 Hihi， 就是那个西西的那个 Hihi。然后我们刚刚点了一个松饼，然后一杯奶茶跟一杯柠檬红茶。很酥脆，然后它的蜂蜜跟肉桂粉都给超多，很好吃哎。但是有点甜，所以如果比较怕甜的饮料，就可以点无糖的，可能黑咖啡或是无糖红茶。然后我点的是印度拉茶，这个也很好喝。米娜点的是柠檬红茶，好好喝。这家很赞哎，就是店里装潢的可爱，然后东西不贵，而且也好吃好喝，然后风景又漂亮。真的是杯杯可以带走。对，那它的外带杯超级精致，它是这种厚实的杯子，然后上面很可爱，有他们家自己的 logo， 然后可以带走。我们今天晚餐在真南海滩这边吃，然后这间餐厅叫 Yellow Beach， 然后比较多人会去吃的就是海鲜餐厅，但我们今天选择的是比较美式风格的一间 bar， 然后它就是有卖披萨，然后调酒，
它最主要是我觉得它特别厉害的是，它是海景第一排，我们正前方就是海景跟沙滩，而且一开始我们是坐在比较里面的位置，然后店员看到有靠近沙滩这边的人离开之后，他就立马帮我们换位置换到这边来，我就觉得超棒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一边看着海，然后一边吃我们的披萨。这边听说如果是接近夕阳的时间的话会更漂亮，只是因为今天天气不好，我就看不到夕阳，而且我们也比较晚过来。那我现在要来吃我们的披萨，这个是 Special Yellow， 对吗？然后算是应该是他们店里特制的口味，我来喝喝看。然后他加了一大堆柠檬叶还是什么薄荷叶在里面。这是一杯长得非常丑的调酒。而且它吸管一直被它的百香果卡住。会一直被东西打到你。那喝起来是清爽的。哦，我不喜欢瑞布的味道。这其实饮料。瑞布喝起来就是很像一个糖浆的感觉。但这个是炸鱿鱼圈。哦，好好吃，我要切披萨哦。Ciao nonno, come va? Ah no, della barca no. No, della barca no. Papà? Sì. No, loro stanno ancora là. 就是披萨。No. Sì, vado io ero in Sardegna e li raggiungo in barca 5 giorni. 没有什么特别厉害的地方啊。好啊，我不能这样讲，毕竟我对披萨没有特别的研究。Il 22 e il 23 vado in Sardegna. 但它吃起来就是就是好吃的披萨。那你要叫我给他什么厉害的评语吗？好像就是普通。No, lì c'è il 22 va alla festa. 对，就是好吃的披萨。我觉得这一间 Andiamo insieme. 它赢就是赢在就是一点。然后正前方就是海滩，这样很漂亮。Magari faccio venire anche mamma così tu sai 餐点我就觉得普普通通。